学的知识不多，考试也就刚好及格。到底是谁定的规则？学习好话，别唱了，别唱了，哪个班的？邻居家孩子考第一了，对人家有那个新车。谁孩子拿就是工作，用别人生活定义你眼中的我。怎么做是对，怎么做是错，不懂我的经历就别来批评我。怎么疯了？